俄斯岳飞称，没有中国的军事援助，俄军打不赢，难怪美国也如此忌惮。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最近，美国一直在炒作中国可能向俄罗斯援助武器的话题。虽然此言论根本不值一驳，没有可能，但是在俄罗斯国内也有人拿这个说事儿。外号“俄罗斯战神”的斯特列科夫在社交媒体上呼吁俄罗斯政府与中国达成合作，促使中国出台租借法案。只有这样，中国才能源源不断地向俄罗斯提供武器弹药、后勤物资，帮助俄罗斯打赢俄乌战争。他发文称，我们的弹药产量不足，长期作战根本不可能，不是想打多久就能打多久。到今年年底，我们可能会发现自己赤裸裸地站在敌人面前。中国是唯一可以通过租借法案支持我们的国家。中国的支持将决定我们能打多久，能否取得战争的胜利。斯特列科夫是俄方派，也是塑造顿巴斯危机的关键人物。他曾率领民兵将当时的乌克兰军队打得四处逃窜。中国网友称他为斯岳飞，主要是因为他在2014年之后一直不受普京的重用。几个月前，他还曾参加过俄乌冲突，对战争前景的判断远比一些俄罗斯政治人物更客观。比如，他前几天刚刚逮了梅德韦杰夫，认为他要把乌军推到波兰边境是胡说八道。斯特列科夫认为，俄罗斯如果离开中国军火，就打不赢。虽然打不赢不等于是战败，但最好的结果也就是双方打成僵局。那么斯特列科夫又是怎么断定俄军将在战场上面临困境的呢？第一，俄乌战线的基本稳定主要源于俄罗斯军队的炮兵在战争中的衰落。按照乌克兰方面统计，俄军打到利西昌斯克时，一天的炮弹发射量是4到6万发，现在为7000发左右。缺少强大的炮火支援，是俄军无法打破乌军防线的根本性原因。俄罗斯在巴克穆特打得不错，其实与瓦格纳集团的炮火比较猛烈有着直接的关系。第二，俄罗斯将老古董式的装备大量送上战场，说明俄军严重缺乏现代化武器。让这些老式的火炮、坦克加入战斗，可不是想着要去库存，而是没办法。使用老式装备意味着更弱的进攻和防御火力，以及更差的态势感知能力。俄军现在的攻击动能不足，就是因为现代化主战装备的数量太少。在西方制裁的情况下，俄罗斯军工企业由于缺少进口零部件，很难大批量制造现代化的主战装备。第三，瓦格纳集团对弹药供应不足的抱怨，从本质上看也是受制于俄罗斯军工的产能。瓦格纳集团最近把俄罗斯国防部骂得很惨，这一方面说明双方的矛盾在激化，另一方面也说明瓦格纳的确存在着缺乏弹药的问题。据亲俄罗斯的地方武装首领介绍，瓦格纳过去在弹药供应方面一直被优待，现在只不过被拉回到了平均水平，并不存在俄罗斯国防部故意让雇佣兵送人头的情况。这种情况也说明俄军的弹药可能真的不够用。另外，瓦格纳从朝鲜买炮弹，也从一个侧面证明俄罗斯军工企业无法向前线足额供应所需的作战物资。第四，俄罗斯军队除了存在着常规弹药供应不足等问题外，还缺少远程精确制导武器，因此对乌克兰能源设施的打击效果越来越差，不足以达成破坏乌克兰战争潜力的目标。最近甚至连伊朗提供的空中小摩托无人机都不够用了。当一支军队在弹药供应上无法满足部队需要之时，要想在战场上打出绝对的优势是不可能的。当然，话说回来，乌克兰方面的情况也好不到哪里去，因为他的武器装备和各种弹药现在几乎都需要美西方提供，而北约国家的武器库存和弹药产能也是有限的。目前双方在前线处于对峙状态，看起来似乎都在等弹药。不过斯特列科夫想从中国获得军火是一回事，美西方对此感到忌惮是另一回事，但这些都不表明中国会军援俄罗斯，
毕竟这是一场与中国无关的战争，军援俄罗斯不符合我国的利益，也与我们所采取的中立的外交政策相悖。美国和北约倒是可以肆无忌惮地向乌克兰提供军火，但现在也出现了军援炮弹困难的情况，这说明双方都很难，就看谁能够更好地解决弹药的产能问题了。处于准战时体制的俄罗斯，能否比得过满世界找炮弹的美西方国家，仍然存在着不确定性，我们还需进一步观察。好，今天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